艺术真的有好多种表达的方式。一年一度的诗人节音乐会，今年要结合新诗和爵士蓝调，就像是演唱会一样，用不同的方式来诠释诗词之美。诗人钟永峰就说，在台上念诗，你要配合音乐改变语气，跟写诗很不一样。整场演出包含了国语、台语，还有客家话哦。东游故事满山野，西子英公命书写。搭配轻松的爵士乐，诗人钟永峰吟唱他的经典作品《我庄》。这是书法家董阳姿制作的诗人节音乐会，今年以山水为主题，要用音乐唱出台湾的灵魂。我们的文化本来是那么的深厚，可是常常人的生活越过越简单，好像就把它字化了。我们还在用传统的诗吗？五言七言诗吗？当然用新诗，所以我才以这种情况之下把新诗跟爵士乐怎么去把它连起来。今年的诗人节同时挑战国语、台语、客家语三种不同的语言，呈现台湾文化的多元性。金曲奖作曲家林少英呼应三种不同语言的诗作，寻找不同音乐元素，以蓝调爵士为主轴，诠释东方的诗词之美。如果你说爵士是什么 ，Jazz is creative， 它就是创意，所以它没有什么国界，它也没有，它就是一个很包容，然后你可以在里面去追索、去思维。思想艺术，爱中人嘛，艺术颜色，手工艰难。朗诵的时候，因为我们这个音乐它其实有非常高的即兴性质，所以必须要在舞台上面调整自己的口气跟内在的节奏，这样的话整个音乐才搭。制作人董阳姿说，诗人节就是追寻自己的文化和灵魂，台湾各族群语言和音乐交织出这片土地上丰富的山水意象。